业主加快修缮卡尔顿广场废弃的历史建筑，一场大火烧毁了100年历史建筑，重建为何突然加速？议员揭秘背后关键举措。2024年，卡尔顿广场的威尔士亲王和王妃临终关怀医院因火灾损毁，这座 B 级保护建筑的屋顶被烧毁，引发人们对建筑进一步失修的担忧。鲁艾里·凯利议员在回应关于保护历史建筑的提问时透露，地方当局的介入显著加快了重建进度，同时节省了公共开支。他表示，我们通过强制执行措施施压业主，促使他们自行维修，避免了格拉斯哥纳税人承担费用。凯利强调，市政委员会虽有权干预历史建筑保护，但维修责任始终在业主，除非涉及苏格兰公寓法规定的共同责任，否则业主并无法律义务维护房产，即使它是历史建筑。市政委员会优先选择与业主合作，鼓励其进行必要维修，防止建筑恶化，并寻求长期解决方案。凯利解释，强制执行或紧急维修成本高，耗时长，仅作为特殊手段使用，否则纳税人可能背负沉重负担。作为北劳里斯顿总体规划的一部分，市政委员会已评估多栋建筑状况，相关报告将为后续法定行动提供依据。该规划将于本月提交市议会审议。